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雅珊，欢迎收看6月19日中嘉台南地方新闻。为着推销今年大出的宣影，市府为6月24号开始到7月22号，将伫走马湾农场、药济、南西做等所在，公布举办台南国际宣影节。除了有品质挂保证的宣影通买，阁有宣影料理、慢宣影的体验活动等等。邀请全国民众来台南享受好食、过好耍的行程。依照季节，6月21夏至即天就是宣影大出的时阵。不过，去年受超级寒流冲击，损失惨重，产量只有4万多公吨。但今年气候适当，宣影大丰收，总产量估计有10.5千多公吨，不止生产品质好，而且价效阁公道。所以，上午市府乱局嘛扩大召开记者会，摆满新鲜的宣影，加宣影入菜美味料理，邀请民众趁一个月上青的时机来品尝。2、1，台南芒果开动喽！我们看到副市长、局长呢，还有署长呢，为我们掀开锅盖。那么，我们所有的长官嘉宾，是不是一起为我们的台南芒果节活动？没有想到去年芒果也是产量也不好也达到这个平常的大概3、4成而已但是今年老天爷对台南很好我们今年大概是一个可以说是丰收年。我们除了现在今年芒果是盛产已经应该是创历史新高了今年听说超过10万吨嘛刚刚许局长有讲。那前年也是盛产，大概将近8万吨，所以今年呢比104年产量更多更好所以我们要感谢老天爷的恩赐给我们10万多吨的夏日红宝石确实，爱文真正是天公伯赏赐台南的礼物，嘛，互今年除了内销强滚，外销嘛渴望超过1万公吨的商机。所以农局嘛推出台南乐单日本出货，同时甲超商合作推出芒果水果盘等重大突破，加上办宣影的旅游体验甲创意饼品等路线，希望进一步带动农村观光。但新闻军及郭博义采访报道。伫县市下并进前，原台南市的税务单位对有人提出漏厝涉及的时阵，会主动通知相关所有权人到场。但原台南县的税务单位并无即种做法，因此产生一寡纠纷。对此，议员洪玉凤呼吁市府政策爱公布。议员洪玉凤指出，伫台南市无见到使用这招的房屋申请使用房屋税籍，只要提出证明来表示是本人出资建造，就当申请。但因为烦恼房屋是不法占用，会影响民众权益，所以议员洪玉凤提案，建请市府财政税务局伫受理无见到使用这招房屋申请设立房屋税籍的时阵，应该爱通知相关所有权人。只要有一个人。伊也提出来申请讲，即间厝是我起的，我设计，安尼，因去现场看，就开始甲设计安尼对所有权人来讲是相当的无公平。变做咱税务机关是方便便民的角度，只要你会提出来设计就好毋过即个人，即个所有权人，伊若要争取即个名过转来，伊家己阁经过法律的听诉，就爱伊有法觉的，伊若无法觉。迄个财产全保袂掉所以有一个真争议台南市的这个我问过我们台南市的税务局，他们都有知会所有权人，但是我们原来台南县有几个局是没有知会所有权人这有一个漏洞，所以希望大家把这个漏洞补起来。对此，财政税务局副局长也强调，内部已经先做好规划，并且马上对开始执行。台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造成本色新闻费用也不断调起，
让长照业者负担增加，甚至考虑将成本反映伫家属身上。对此，议员李文静认为，无应该透过起价来控制本数量，要求相关单位想办法减轻业者的负担。本社请问业者甲长照机构签约，原本是以包月方式计算，不管本社量偌济，拢是受固定的计销。但随着现在焚化炉处理成本一度起到2050块，请问业者也向长照机构起价，互病床数量愈来愈多的长照机构感觉无法度负担，甚至考虑向家属加收一笔费用。议员李文静认为，应该爱想办法减轻业者的负担，而唔是想要透过计销来抑制本数量。长照机构护理之家，伊替咱来照顾遮个长辈时代，替咱来面洗六尿，结果啊，咱即马即个本数啊，即个用重量的，用重量的因为尿珠啊足有重嘛，尿珠啊伊就是一定拢会放尿，伊毋则在下尿珠啊，若袂较着下尿珠啊，伊若大会较着下尿珠啊，所以即个尿珠啊，伊拢会含水嘛，所以伊就加足重嘛，你即摆你要用安尼的时阵来勘讲垃圾减量，要来家起价，要来用以价质量，这对因来讲，即个是相当的即个。一个无公平的一个所在啊。社会局表示，除了维持市场机制以外，也应该互长照机构甲清运公司取得一个平衡。伫未来将会对机构采取个别的协作。要伫维持市场机制之外，能够让机构跟清运公司之间能够取得一个平衡点啊。所以这点我决定是有特别拜托环保局李局长啊。第二，针对机构的事业废弃物的清运问题啊，我想拄邱科长特别讲嘅，针对有个案的部分会当请咱环保局也是请阮社局，阮来透过邱科长因所提供的工会的立场来甲个别的机构协助。对此，环保局表示，会当代替长照机构透过工会来找到介绍比较合理的清运公司。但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行政院农委会为了有效解决农业劳力的问题，今年提出改善农业季节性欠工2.0措施计划，新市区伫今年5月利用受刑令导入农业简单的工作。目前顺利运作当中，现在佫将进一步招募专业技术团，欢迎对农业有兴趣的民众报名参加。为了解决农业季节性欠工的问题，同时培训专业农业师傅，仁德区农会争取农委会经费，办理农业技术服务团的培训。这个提出预计招收45名学员。伫农改所进行2礼拜上课培训了后，需要得当投入具有专业性甲技术性的农事服务工作。因为咱即摆第一阶段咱的牧师45岁安尼，去改良着受训，受训了可能会剩30个，这30个之下，咱农委会会甲发一个农业师傅互伊安尼。重要就是讲，咱仁德农会遮新办的这个业务，就是讲要做咱这个有机的有机蔬菜，条件无分查甫也无分查某安尼而且恁若来遮报名前你落报问题，由咱农委会再来甲恁保险安尼。仁德区农会也强调，只会通过考试的专业师傅，农会会利用一档，而且每一次农事服务以3个月为限。服务期间，相关的津贴待遇总共超过5万块以上。报名资格无限性别甲年龄，欢迎对着农业有兴趣的朋友，伫23号进前到仁德、桂林、新化区农会以及台南市农会报名参加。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新口群一个马上登来新闻现场。正确开启车门很重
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首届举办的台湾街市杯万寿瑞球联谊赛，6月18号伫北区南英球场举行。现场邀请到家福理堂、甲爱心店家到场同乐，并且由立委陈庭辉、议员陈怡丁、柯志春担任开球的贵宾，为活动甲开序幕。台湾街市杯万瑞联谊赛今年是第一届举行，参赛队伍总共有文玩社区、台湾街市、茶之魔手、大型游艇、宅戏时、轻松等队伍参加。队员年纪为20岁到60外岁拢有，充分展现社区同乐的团队精神。开幕即天，由立委陈庭辉、议员陈怡丁、柯志春做伙为活动开球，预祝活动成功。文玩社区会当讲推展着咱整个棒球运动，会当讲已经真长久的时间，对社区到咱的整个学校安尼大家结合做伙，这是上幸福的。然后伫家己的所在会当拍球运动，这是上幸福的。所以咱嘛希望讲未来咱会当开辟更较侪会当互大家运动的场所，这也是咱大家共同的目标。咱的主办单位阁想着讲吼，要邀请到我们家福的小朋友一起来看球，然后呢来玩童来食一寡小点心哈，希望能够让他们可以来感受一下这个打球的这个感觉。我希望咱的主办单位非常用心，那么希望讲这是第一届，未来第2届、第3届一直延续落去。因为这几天拢伫咧落雨，场地积水，无法度进行比赛。主办单位表示，比赛将会延到7月8号举行。到时阵现场也是会准备各式的爱心摆位，互大家同乐。欢迎市民朋友小少来看球，度过一个美好的健康假日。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因为唔甘顶一辈所留落来产业没落。陈伟忠翁仔某甲传统产业转型，变成专卖空气皮所做的相关产品。唔但以个人化的需求量身打造，而且成功甲牛皮市场做出差别，互人客的询问度拢真高。来自南非、南美洲等国外合法进口各种空气皮等较罕见的皮件，到精心设计制作成各式各样的皮件专卖店。头家形容因两翁仔某对2016年11月底创业到今，正在发展的阶段。因为老一辈传统皮革产业已经出走无路，互因不得不转型。希望甲一般市场的牛皮产业做区别，甚至达到共生共赢，互大家拢有胜利谈。大家都去大陆然后造成一个市场萎缩，就变成我们本身做皮革批发的不得不转型。后来我们就转型做那个鳄鱼皮件之类的，对啊。做这个为什么做这个皮件？主要是因为我们做手工艺耗费的时间会比较高，不像那个牛皮一样可以做量产，所以我们选择相对用比较珍惜的材质来衬托它的品质，因为我们希望客人可以拿到非常不一样的东西可以展现它的地位，可以展现它的那个特殊性。确实因为空气皮相对较少，所以较高贵。重点嘛，因为伊耐用，参像这个空气皮包，有阿嬷已经用了50档。后一辈为了让阿嬷珍爱皮包会当恢复过去的新烟，佮特别摕来送收。而且表示，空气皮件虽然高贵，毋过依照个人的需求，拢会当定做适合家己所合用的。你要挑适合自己的、实用性的，或者是你自己平时的服饰比较沉的，或者是你穿的颜色比较鲜艳，来搭配不同的皮质。所以你可以挑不同的颜色，你想要的感觉都可以跟我们工坊讲，我们的设计师会跟你沟通协商，这样子做你自己喜欢的。
而且表示，依照现在科技配件工艺有路到品牌牛皮配件已经是同款介绍，甚至不超所得。不管轻30岁到55岁年龄层，拢会来交关。但新闻管制郭博义采访报道。伫台南悠游画会、艺术家协会等艺术界，拢相当热心参与的画家梁湘，目前甲伊的老师吴日晴以及同学林祥郎，做伙伫台南生活美学馆举办联展，邀请大家把握时间前来欣赏。以版抽象的优美风格，画出台南建筑等主题文化背景，加上表现欧洲古堡卡新恩潮流的作品，拢是画家梁湘上喜意的创作之一。梁湘表示，当初就是感受画图会当互学生放松有艺术治疗效果，所以嘛，互伊伫民国97年退休进前，才开始正式拜师学画图，用油画来记录生命的过程。然后因为那时候我在学校当辅导主任然后我就觉得，这个画画呢有疗愈的效果，然后我就用在学生身上。学生我就提供画布啊、画笔啊给他画，画完以后他觉得他很多的焦虑大概都不见了，因为他觉得学校太紧张了，他怕他程度不够，然后跟不上，所以我那时候就发现，这个艺术真的也是有疗愈的效果。那我们像我自己也是，我觉得，这个生活里面有很多的困境嘛，所以我自己就用画画来调试我的心情啊。在这场展览，除了梁湘的作品以外，伊也邀请台湾当代知名艺术家吴志勤，嘛是伊的老师，以及甲伊同款拜师学习的林祥郎3个人做伙展览。会中总共34包的作品，相当精彩，或者不期而遇。而且民众6月21号进前，把时间尽量欣赏。但新闻管制郭博义采访报道。自6月12号开始，配合分酒税法的修正，每一包分起20块，互真侪食薰的民众拢开始话要改分，但又搁烦恼改袂掉。对此，安南病院伫这礼拜进行改分的宣导活动。各有改分门诊的卫教师进驻病院大厅，提供专业的咨询。安南病院伫这礼拜进行改分健康周的活动，除了有讲座以外，佮搭配无同的主题，举办眼睛体检、骨质疏松、腰子病、甲中医等等的咨询。而且上重要的，佮有改分门诊的卫教师进驻大厅，提供食薰的民众上方便、佮及时的咨询。其实烟害对个人对家庭对小孩子都有很大的坏处大家都知道，很多现在烟害的防治是国家很大的问题。我们一年烟害的那个支出很大那间接、直接的那个对经济损失也是很大。那我们是希望说我们大家都知道烟害对自己对个人对一些癌症一些心肺的毛病还有一些性功能障碍都有很大的那个关系所以我们希望说大家能够借这个机会把烟戒掉如果靠个人的意志力没办法戒的话我们医院的团队的医护人员都会帮各位帮忙那现在有很好的戒烟药物也有贴片也有辅的药、口服药那这些药物都非常有效如果你个人没有办法戒掉的话，我们可以用这些药物来帮忙各位戒烟。安南病院家医科主任表示，随着薰的起价，想要改薰的人也明显变多，来改薰门诊的民众加了2-3成左右。伊强调，头一步上重要的，就是爱有想要改薰的决心，再来透过门诊以及改薰的药啊、甲大纸来协助民众更较顺利改薰。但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乌阴顺雨，也就是微雨的天气，温度28度到30度。落雨几率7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8级。感谢你收看6月19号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丁亚珊，咱再会。